大家好，欢迎收看科幻 movie， 今天为大家带来一部英国恐怖惊悚电影《别敲两次门》。好了，话不多说了，咱们快来一起看电影吧。女主角小金是一个事业有成的雕塑家，有一天她通过当地的救助站找到了自己年轻的时候抛弃的女儿小凯莉。可能这么多年过去了，小金的内心里面估计早就煎熬死了，她觉得自己超级对不起自己的女儿，就提出要让凯莉去她那里住。凯莉现在已经是一个青少年了，她有自己的判断能力，她痛恨眼前的这个女人，于是拒绝了她的请求。虽然女儿不要自己了，但是工作还是要继续呀。这几天他接到了一个年轻妈妈的请求，要为他的孩子和他制作雕像。在工作的时候，小金把自己和女儿的事情说给了年轻妈妈听，年轻妈妈表示很同情这个小姐妹，就把自己的项链送给了她，还跟她说可以用这个来缓解母女两人的关系。有一天，凯莉的男朋友小白把凯莉带到了当地的鬼屋，然后跟她说只要上去敲两次门就会招惹到恶魔，这俩货也是不怕死，都说了有恶魔了，还真的去敲了两次门。晚上小白在家里睡觉的时候，突然听到了有人敲门，就通过猫眼看到了门外的恶魔。这一下小白慌了，他赶紧跟凯莉视频通话，结果凯莉家的门也被敲响了。这个时候恶魔出现了，随后小白也就这样人间蒸发了。第二天凯莉在浴室的时候，突然发现浴缸里面全是鲜血，而且恶魔的手突然从里面伸了出来，还好修理工及时赶到，要不然他就凉了。害怕的他决定投靠小金，小金给他收拾好了房间。丈夫大雄第二天因为要出差早早的就走了，现在别墅里面只剩下他俩了。凯莉把发生的事情都告诉了小金，小金跟他说傻孩子不要紧的，那都是骗小孩子的。第二天年轻妈妈来做雕塑，这一次她一看到凯莉就往外面走，小金就跑过去追问。年轻妈妈说凯莉被恶魔做了标记，隔天警察就找上门来询问她男友小白的去向。她跟警察说了关于恶魔的事情，但是警察怎么可能会相信呢？晚上小金发现自己的雕塑不知道被谁盖上了一块恐怖，她刚出去查看门竟然就自己锁上了。这个时候在里屋的凯莉就遭到了恶魔的追赶，小金用尽全身的力气把门给撞开了，救下了自己的女儿。他们找到了年轻妈妈，问她要怎么办。年轻妈妈说你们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帮助恶魔找到杀死他的凶手。查阅资料后，他们觉得警察有很大的嫌疑就是杀死恶魔的人，于是他们把警察引来了恶魔所在的小屋。凯莉和小金成功逃脱，但是警察却死在了恶魔的手上。当所有人都觉得事情结束的时候，小金突然被自己脖子上的项链给烫伤了，脖子上多了一块新的印记。原来年轻妈妈是恶魔的仆人，她通过警察的死把仆人的身份转移给了小金身上，而小金只能倒霉的成为恶魔的新仆人了。好了，本期的节目就到这里了，咱们下期再见哦。